Hello，欢迎收看开箱布卡卡。今天我们不开球员，来开女孩。好的，那这一盒呢是 Passion Sister 的精装盒，每一盒的原价应该是3150元。那也特别感谢我们频道观众过客来提供这一盒来让我们作为频道的开箱。好的，那这一盒里面的平均每一盒会有一张的 Hit。那虽然呢，我本身身为一个象迷，但老实说对啦啦队的队员不是那么熟悉，但我还是有比较特别想抽到人，就是例如圈圈啊，或者是今年大家都想抽到的边盒绿。好的，那就希望我们今天这一盒可以有不错的结果咯。那我们就准备要来开启啦，跟平常开球员卡就是算是很大的不同，要特别小心一点。然后这里好像还贴了一个小贴纸。哦，打开之后它好像会先有一个的，每一盒有一张，这个好像是磁铁卡。那我们抽到的是曼荣 ，OK， 然后里面呢就是会有10个的卡盒。就是跟我们抽兄弟精装盒的概念是一样的，只是这个配色当然就是非常的少女啦 ，Passion Sister 是一个粉红色的配色来做一个卡盒的设计。好，那我们就一个一个来看咯。我们先来看第一盒，噔噔 ，OK， 第一张是林可，哦呦 ，sorry， 然后是 Wendy。波波、短金、白白、贵贵也算是比较元老级。曼荣，又是短金，它好像是有些会是这种亮面的，像最左边这张就没有亮面。然后我知道大家应该都会比较想要赶快看到 hit 的地方，所以我们这边我们今天的第一张圈圈。也是亮面的哦。我们今天就是其他卡片的部分会稍微看得比较快一点。哦哟，哇，限量卡耶，限量卡吗？还是它右下角是骗人的？右下角是 limited to 300耶，限量300的意思吗？一张军白这种办公室，感觉有点像是 OL 卡的感觉。可是为什么这次限量它没有那个编号吗？它是直接写限量300，为了以防万一，我们还是先装起来。应该是限量卡没错吧？继续来看，白白、林可、夏雷、西西、问问哦，这个也有 RC 耶，这个也有 RC 的 logo。我哪一张？然后是短金。白白、曼荣、西西，最后一张是莹莹。那我们很快进入第二盒，看会不会有特别厚的卡片。没有哦。可是有一张装塑胶膜，哎，是签名吗？那我要先看下一盒哦。感觉好像是什么 hit 之类的。那我们先跳过那一盒，先来看第3盒。感觉会不会是签名啊？因为它特别装了一个卡膜。波波、小安、凯蒂、军白哦，贵贵一张亮的。小妍、夏雷哦，又是限量的哎！它是每一小盒会有一张限量吗？还蛮酷的。这张是军白哎。军白，我们今天专门在抽军白吗？这张是感觉是运动风，那我们收集了 OL 风，又收集了运动风。好，等一下装起来。哦哟，哇，一盒2张限量哎，这张更低限量，限量150。妮可。这感觉是睡衣风，没想到一盒里面竟然会有2张限量哦，然后又是圈圈的亮卡，我们今天抽到2张圈圈，好像都是亮卡哎。哦，然后圈圈，
还是云儿，然后是 Julia。哎，决定把刚刚那张圈圈的亮卡也抓出来。噔噔，今天抽到2张圈圈都是亮的，限量卡装起来，限量150张。然后是军白，限量300张。好，那我们接下来来看第3盒喽。哦，你们都没有厚的哎，那代表刚才那一张装卡模的应该真的是签名卡。哇，那就没有抽到这个用品卡的签名了。哎，这个背面都是拼图哎。OK， 再来看是小安亮的哦。晴儿，哦，又是一张限量300小妍。好，然后是凯蒂亮的，凯蒂也是很可爱的一个女孩。莹莹这张也是亮的哦。贵贵，白金，云儿。我拥有一张 Julia 限量300，我目前已经5张的限量卡。波波，夏雷，满荣，最后是短金，限量300张。感觉300好像是限量卡的这个最基础限量的感觉吗？很多都是300张的。一张少妍，这个也是比较睡衣风、可爱风，限量300张。不是，而且大家看这个女孩们的腿怎么可以都这么细呀？真好。好，那我们来看这最后一盒咯，应该要有签名吧？哇，糟糕，好像先偷看到了。真糟糕。好的，云儿，不小心把那个露馅儿。讲曼荣亮的，不如我们把其他卡移到前面好了。虽然刚刚那个有看到人，应该已经看到是谁了。军白，哦，单飞，我们今天第1张单飞。哦，第2张单飞，再来是温迪、云儿，哎呦，来喽，要渐渐的要来喽。我们的签名卡究竟会不会是纯印签呢？就让我们来揭晓一下。哦，限量16张哦，手号哎。哇，感觉是什么私服签？我又是纯印，没有签，是纯印没有签，晕了哎！怎么不是纯印签啊？我以为一定会签一下的。不是啊，那他为什么写了 Autograph of Passion Sister？ 可是没有签呢？还是纯印也是一种签名？有可能哦，纯印可能是一种签名吧。好，我先把它装起来。那就恭喜提供给我们开箱的朋友拿到一张云儿的纯印卡，希望你还喜欢云儿，希望抽的还不错这样。总结一下呢，我们这一盒里面就是抽到了5张的限量卡，加1张的限量纯印卡。哎，突然发现一件事情，有抽到圈圈，有抽到单飞，好像没有抽到边边呢。怎么会这样？我们抽了一整盒，没有看到边盒率啊，而且还是1张都没有，连普卡都没有哎，真的假的？真的假的？我来确认一下好了。真的哎，我们抽了一整盒的精装盒，1张边盒率都没有，哇哇！好啦，但我刚刚顺便把亮卡挑出来，带大家看我们这一盒里面会有几张亮卡。
好的，那总计呢，我们这一盒里面有13张的亮卡，然后5张的限量卡，然后1张的 Hit 是我们的纯印卡。好啦，那以上呢就是我们今天这一盒女孩卡的开箱啦，就希望大家会喜欢今天的开箱。然后如果喜欢影片，再记得帮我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那么我们就下一次再见喽，拜拜。OK， 最后再晒一下我们这个纯印卡手号。